星期三跑马地夜赛，群雄夺宝星光耀。今次的浪琴标国际骑师锦标赛，在上届取得胜仗的练马师苗礼德和大卫希斯都会派出多匹实力马参赛。其中四班一千米赛事，大卫希斯训练的佳运法，部署近似上年的人和家兴，都是在田草赛事初出有好表现之后，就转到快活谷上阵。佳运法十月中在田草一千米赛事跑第二名，上月初虽然因为不良于行退出赛事，但休息几日已经恢复操练。今次他可不可以打开胜利之门呢？苗够的白鹿飞翔近两仗虽然只跑第七名，但他季初曾经在同程谷草1650米三班赛跑第三，今次马匹干班去到四班赛上阵，可不可以施展强云后劲击退对手？同场大卫希斯马房有博爱之光参赛，这匹五岁马过往表现虽然平平，但上仗终于有突破，在同程赛事走外搭追上跑获亚军，今次表现又可不可以更进一步呢？密切留意星期三跑马地夜赛。